得在社群上面有看到那个小安跟志华两个人拿的那个哑铃，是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对对 对, 对，因为其实小安我们当然是不担心了，对，现在比较担心的就是小华，小华，对对对，所以我们一定要再找一位这个控球啊，因为我一直讲小安。他就算打满全场没问题，但是小华我很怕每一场比赛会不会只打五分钟就下来了，被裁判赶下来的，甚至我们更担心的是会不会有禁赛的事情。对，当然这都是开玩笑啦，但是现在身为一个 GM 要严肃一点，我们也跟他也做出了非常大非常严厉的一些这个约定，如果说你在有这种就是针对人然后直接做就是攻击球员的这个行动的话，第一次就是禁赛，第二次就直接开除。所以小华有听进去吗？他不听进去也不行啊。很担心他听不进去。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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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